来自国外的家庭就非常的苦恼，因为他们常常会受到野生动物的叨扰。瞧瞧这位女子家中就看到了一头棕熊来做客，而这头棕熊也是十分不讲武德，有门不走非要爬窗。瞧瞧它的笨重的身躯，果不其然，还是卡在了上面。而下面的这户人家也是如此，因为住在山上，所以有一段时间，只要太阳一落山，臭鼬就会准时前来。此时的主人也是欲哭无泪，毕竟凡是他走过之处，那么还会有一道臭味飘散而来，这味道展现出来，可以说是狗都嫌弃了。无独有偶，女子也是听到了自家天花板半夜异常，感觉奇怪的她立马找来了救援队帮忙。哪成想在救援队的观察下，才发现真有野生动物霸占了屋顶。此时的人们赶紧找来工具，将其打开一探究竟。打开后不禁让人泪目了，原来是浣熊妈妈前来做客。顺着她的脚步，人们还发现了她刚生产的小崽。为了保证他们的安全，救援队于是赶紧给她找到了一个新家。暖心的结局也让浣熊放下了戒备，瞧她带着娃玩耍的样子，实在太有趣了。